第4章，发掘顾客要完成的任务，那些等住我们去发掘的用途到底在哪里？如何找到它们？答案不在于你使用的工具，而在于你想找什么，以及你如何把观察到的东西拼组起来。如果你能发现有碍进步的障碍或是令人失望的体验，你已经找到的一条线索，创新机会就在眼前。以下我们举几个发掘用途的方法，从生活中寻找，从尚未消费中寻找机会，找出暂时的变通做法，细探你不想做的事，找出产品的不寻常用法。创新不限的是生产新的东西，通常是促成对顾客来说新奇又重要的事物。以下是几个方法。10年前，底特律的房市日益不景气，一家当地的中型建商聘请莫伊斯塔 Baltimore Esta 来帮忙提高新屋的销售业绩。这家建商锁定的客群是小平数购屋者，例如想搬离家人的退休者、离婚的单亲家庭。房屋的定价也是为了吸引那个族群而设定，介于12万到20万美元之间，并增添了一点高级的装潢以营造奢华感，例如静音地板、泰维克 T-Veg 材质的编筑、杜邦研发的高科技材料的防水地下室、花岗岩琉璃台和不锈钢厨具。买家可自定各种细节，从橱柜的门把到浴室的瓷砖皆可自行挑选，建商还为此提供30页的选择清单。每周6天，服务周到的销售团队都会在现场等住潜在买家上门。此外，建商也在各大报的周日地产版大打广告。然而，即使这些宣传吸引不少人参观，成交量依然乏善可陈。也许采用凸窗设计会好一些，或是加点花俏的装潢更有吸引力。进行焦点团体访谈时，参加的人认为这些额外的东西听起来都不错，所以建筑师连忙为基间样品屋增添凸窗设计，但业绩依然毫无起色。建商对于刺激销量已经束手无策，底特律的区早在全美房市陷入低迷以前已经冷清已久。底特律汽车业的就业机会已经萎缩数10年，2000年代中期的底特律失业率居全美之冠，几乎是全美平均失业率的3倍。由于这家建商在14个区域还有新的建案正在兴建，他们必须尽快出清这个建案。新房屋的用途是什么？建商虽然为每个单位的所有细节做了成本效益分析，但他们其实不太清楚只看不买和确实有意购屋的潜在买家有什么差别。若要随便臆测销售不佳的原因，其实不难，例如天候不佳、业务人员推销不利、经济即将陷入衰退、假期买气低迷、竞争对手的建案更好、位置不佳等等。他们把焦点全放在要为房子增添什么功能才会吸引买家上，但费尽心思以后依然毫无效果。莫伊斯塔则是采用不同的方法，他一开始先思考已经购买的屋主要是完成什么任务才会在那里买下新房屋。他回忆道，我请那些屋主画一张时间表，说明他们为什么会决定在这里买房。他访问了数十人，接着从那些访谈中拼凑出形态。他第一个注意到的现象是，没有任何因素可以解释谁最有可能买屋。那些屋主虽然都想要小平数的居住空间，但并没有清楚的人口统计特质或心理特质。新房屋中也没有什么特色是他们非常重视，成为决定购屋的关键。事实上，那些特色反而是障碍，他们觉得新房屋的每个细节都要自己挑选，实在太伤神了。不过，访谈中倒是出现一个不寻常的线索：餐桌。来参观样品屋的潜在买家大多对建商说，他们想要宽敞的客厅，一个让访客借宿的第2卧房，以及一个可以轻松招待访客的早餐吧。但他们很烦恼该怎么处理旧家的餐桌。他们一直说，等我想到怎么处理那张餐桌以后，我就可以搬进来了。莫伊斯塔和同事都不太明白，为什么他们那么在乎餐桌的处置，那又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那些屋主提到的餐桌大多是使用多年的旧家具，其实送给慈善机构或是丢到垃圾场可能是最好的处置方式。但圣诞节时，莫伊斯塔和家人围坐在餐桌边，他突然恍然大悟。每年生日大家都会围在桌子旁边，每年的圣诞节也是如此，家庭作业也是摊在那张桌上写的，孩子们在桌子底下修筑堡垒，连桌子的每个凹痕和刮痕都有故事。那张桌子代表一家人，代表他们一起打造的生活。莫伊斯塔回忆道，当下我豁然开朗，终于知道那张桌子意义重大了。买家之所以无法做出搬家的决定，
并不是因为建商少提供了什么，而是因为放弃某个意义深远的东西所产生的焦虑。一位受访者谈到，他需要好几天及好几盒面纸才能清空旧屋里的一个衣橱。每次判断新屋是否有空间容纳某个东西，总是令他感伤。老照片、孩子1年级的劳作、剪贴布等等都难以割舍。莫伊斯塔说，他正在回顾人生，每个选择都像在抛弃回忆。那番顿悟帮莫伊斯塔和他的团队开始了解那些潜在购屋者所面临的挣扎。莫伊斯塔回忆道，我一开始以为我们的事业是新建房屋，后来才发现我们的事业是迁徙人生。了解数十个很小但重要的用途以后，他们开始改变商品。例如，建筑师将第2间卧室缩小20百分号，以便在屋内为典型的餐桌腾出空间。建商也把焦点放在协助买家因应搬家的焦虑上，例如提供搬家服务、2年的仓储空间，以及一间分类室让屋主暂时摆放东西，让他们在没有搬家的压力下，好整以暇地决定家当的去留。另外，30页的自选方案也让买家感到无所适从。建商因此改换3种样品屋让买家挑选，这样一改以后，临时取消合约的数量马上从每个月5、6笔缩减成1笔。他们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让买家知道，我们懂你，我们了解你想要的进步，以及为了达到目标所面对的挣扎。了解用途让建商知道顾客选择这项方案的因果机制，这很复杂，但并不难懂。这番认知也让建商以竞争对手不太可能模仿或了解的方式，把产品差异化。用途观点改变了一切，公司甚至把房屋售价提高到$3500，而增加的钱用来支应搬家及仓储成本还有剩余。2007年，当业界的销量下跌49百分号，全美房市普遍暴跌时，这家建商的业绩还逆向成长25百分号。用途理论是一项整合的工具，是一种了解复杂需求组合的方法。那些需求组合在特定的情境中，影响住消费者的选择。它会告诉你需要哪些资讯，资讯之间的关系，以及如何运用这些资讯来创造完美达成任务的产品。用途理论之所以有效，是因为它使你专注在正确的复杂性上，它把复杂的东西分解成创新成功所需要了解的元素。那就好像完整、全面的电影叙事和随机挑选几个零星画面作为亮点的差别。用途理论可以描述故事的全貌。用途在哪里？所以，那些等住我们发掘的用途究竟在哪里？以下是多年来我们和一些企业一起因应创新挑战时所发现的实用洞见和方法，希望这些方法能为想要发掘用途的人提供一些指引。我们无意提供一套全面或逐步的指南，正如本书一再强调的，我们认为发掘用途没有唯一正确的方法。这里收录的一些概念是借着用途的视角，为你提供截然不同的观点。诚如亚马逊创办人杰夫·贝佐斯 （Jeff Bezos） 喜欢引用的说法，观点可抵80分的智商。一些重大的科学进步出现以前，很多聪明人以同样的工具，年复一年观察同样的东西。后来，因为有人采取全新的观点，才出现重大的突破。影响力卓著的哲学家兼科学史家汤马斯·孔恩 （Thomas Kuhn） 在《科学革命的结构》（The Structure of Scientific Revolutions） 中探索这个现象。他的结论是，这些突破性的时刻代表住典范转移 （paradigm shift）。一级科学家以熟悉的工具观察曾经看过的东西时，看到全然不同的新风貌。发掘用途也是如此，问题不在于你使用的工具，而是你在找什么，以及如何把观察到的东西拼组在一起。用途分析不需要你抛弃已经搜集到的资料和研究。人物、人种研究、焦点团体访谈、顾客访谈、竞争分析等等，都可以作为发掘重要洞见的起点，只要你从恰当的视角观察就行了。还记得第2章提过，想象你正在拍一部迷你纪录片吗？你想捕捉的是顾客的烦恼或是追求进步的故事。用途的视角可以改变你看到的情况，顾客的优先要务和他们愿意做的取舍可能看起来完全不同，竞争局面中可能会出现令人意外的角色，看似不可能成长的市场可能会出现意想不到的成长机会。用途就在我们的周遭，但了解该往哪里看，以及如何诠释看到的东西，确实有帮助。你必须有一套发掘用途的策略。
以下介绍5种发掘用途的方法，只要你知道该找什么，用途可能近在眼前。这5种方法是：从生活中寻找，从尚未消费中寻找机会，找出变通与勉强凑合的做法，探究你不想做的事，找出产品的不寻常用法。以下就是寻找方法。1. 从生活中寻找，一些最卓越的创新者只是凭着对用途的直觉来指引他们创新。在这个沉迷于资料的世界里，这些例子也许令人讶异。Sony 的创办人盛田昭夫甚至反对做市调，他主张仔细观察大家怎么生活，凭直觉去了解他们想要什么，然后就去做。Sony 在卡带随身听的技术突破原本暂时遭到搁置，因为当时的市调显示，消费者不可能买没有录音功能的卡带播放器，也不喜欢使用耳机。但盛田昭夫不理会行销部门的警告，而是相信自己的直觉，毅然推出卡带随身听。结果 ，Sony 的随身听热卖3亿3千万台以上，在全球开创个人音乐装置的流行。生活中尚未解决的任务就是创新的沃土。观察你自己，你的生活清楚显现出你需要什么。对你很重要的事情，对其他人很可能也很重要。以可汗学院的创办人萨尔曼可汗 Salcon 最早上传到 YouTube 的影片为例，他一开始只是想用影片来教小表妹数学，那甚至称不上什么崭新的概念，光是 YouTube 上就有数百支数学的教学影片，而且视听效果大多比可汗做的还好。可汗回忆道，他们不像我是使用 USB 耳机，我的影片很阳春。但有一个关键差异，其他人的影片感觉很复杂，叫法很老套。他说，他们不是把焦点放在核心概念上，而且毫无乐趣可言。其实他的小表妹莉迪亚 Nadia 也没有告诉他这些。他回忆道，他才12岁，我不晓得他对流程有什么独到的洞见。莉迪亚觉得学校的数学教法难以理解，爸妈想尽办法要帮他了解，或是要求老师加强辅导他，都让他觉得压力很大。相较之下，可汗的线上影片没什么压力。可汗录制那些影片不只是为了教小表妹数学，也是为了和家人保持联系并分享学习的乐趣。小表妹则是运用她的影片来学习复杂的数学概念，而且影片又很有趣，让她觉得学习很有成就感。后来发现，很多人和她的小表妹有一样的困扰。如今，全球有数百万名的学生利用线上的可汗学院，以自己的步调学习。近年来，一些最成功的新创企业也是源自于创办人想解决自己面临的问题。希拉·马切洛 Sheila Marcello 因为托育问题烦恼不已，因此创办 Care.com 为托、老人照护、宠物托养等提供线上配对服务。如今这个服务创立不到10年，在16国有近1000万名会员，营收接近6000万美元。不过，如果你觉得你不像那些创业家那样拥有改变人生的真知灼见，你也不必担心。幸好，发掘用途不见得要从生活经验中获得启发，从观察既有的顾客或潜在顾客也可以学到很多，但你必须知道你应该观察什么。2. 从尚未消费中寻找机会，从那些没有用任何产品或服务的人身上，也可以了解到什么用途等住你去解决。我们称之为尚未消费 non-consumer。 当消费者找不到满意的方案时，他们可能决定选择不消费。公司往往只想到如何从竞争对手抢生意，而不是去寻找潜在的需求。他们可能根本看不到那些需求，因为现有的资料不会告诉你去哪里找潜在需求。但尚未消费往往蕴含住最丰富的机会，就像南星罕布夏大学的例子那样。企业一旦把眼界拓展到同类竞争以外，突破性创新的市场可能远比传统的竞争规模还大。你不去找尚未消费的消费者，就永远看不到他们。Airbnb 的全球策略长期普康利 Chip Conley 指出，40百分号的 Airbnb 房客表示，要不是有 Airbnb， 他们根本不会成型，或是会选择借住亲戚家。几乎所有的 Airbnb 房东都表示，要不是有 Airbnb，他们根本不会考虑出租空房间或整间房屋。对这些顾客来说， Airbnb 是跟尚未消费竞争。金百利克拉克 Kimberly Clark 在成人湿巾用品的市场上发现前所未见的商机时，早就拥有很高的市占率。
1980年代，金百利克拉克发现为失禁的成人，通常是病人或老人，解决痛苦问题的商机，首度推出利清爽 Depend 产品。从各方面来看，这都是相当成功的产品，但还是有很多人觉得不需要，不想使用利清爽。金百利克拉克一直很小心，刻意在利清爽的外包装上标示住内裤，但是就外观来看，还是很像纸尿裤。包装的大小和形状都很像婴儿纸尿裤，而且最早推出的产品是白色的，穿起来很厚重。更糟的是，还有皱褶。周末夜现场 Saturday Night Live 还因此拍了一段嘲讽短剧，描述成年人哄住年迈的父母穿上虚构的利清爽传奇 Depend Legends 内裤，上面还印了名人肖像。金百利克拉克从用途的视角观察市场时，发现未开发的商机还很庞大。根据他们的研究，50岁以上的成人中有近40%有失禁的困扰，而且随着人口老化及寿命延长，那个数字预期还会持续增加。研究显示，尽管18岁以上的女性中，每3人就有1人有些许的失禁困扰，但使用失禁产品的比例非常小，许多消费者选择不消费，而不是去商店买成人纸尿裤。金百利克拉克的吉瑟皮娜·布方提诺 Josephina Buonfantino 解释，对有失禁困扰的人来说，羞耻感和焦虑感深深影响他们的生活品质。那些人通常隐忍住痛苦长达2年，直到撑不下去，才终于放弃坚持，购买失禁用品。消费者在无奈之下，变通做法可能是改买一些替代品，例如以卫生棉来代替纸尿裤，或者改采更痛苦的选项，干脆放弃社交活动，不再出游，去餐厅吃饭、看表演，不再与亲友来往。对这些宁可待在家里也不想冒险出门的人来说，他们显然有明确的任务亟待解决，帮他们恢复正常的生活。布方提诺表示，有了那个动线以后，公司不仅努力地开发新产品女用的 Depend Silhouette Briefs 和男用的 Real Fit Briefs， 也积极地消除失禁所衍生的羞耻感，帮消费者挽回一些自尊。为此，他们需要开发看起来不像或感觉不像成人纸尿裤的产品，帮助消费者克服购买及穿着这种成人纸尿裤的焦虑。这不只是美观或行销的议题，他们必须开发全新的材质和技术，以便生产看起来及穿起来都很像一般内裤的产品。产品的包装也设计得跟一般内裤的包装很像，可以直接看到产品，让消费者看到外观真的和一般内裤一样。金百利克拉克花时间去了解消费者想要的用途以后，包括重要的情感面用途，最后开发出一个热门商品。这个产品不仅赢得尼尔森突破创新 Nielsen Breakthrough Innovation 大奖，上市第1年就创下6000万美元的业绩，第2年的业绩又成长30%，而且没有侵蚀到既有产品的市占率。这也促使金百利克拉克后续在国际市场上推出更多的成人护理产品。用途观点可以大幅改变你看世界的方式，在原本看不到成长的地方，发现强大的成长商机。事实上，一个市场若是看起来没有成长空间，那可能是用途界定不当的征兆。全然不同的成长机会可能近在眼前。3. 变通与勉强凑合的做法。身为创新者，当你看到消费者为了解决生活上的问题而采取变通做法，或是使用勉强凑合的做法时，应该会让你的心跳稍微加速一点，就像金百利克拉克推出利清爽防漏裤一样。这表示你发现了潜在顾客，他们对现有的解决方案并不满意，又非常想要解决问题，因此大费周章自己拼凑解决方案。每次看到这种勉强凑合的做法时，都应该特别注意，因为那可能是创新的商机，消费者可能非常重视那件事。不过，如果你不是完全沉浸在他们烦恼的情境中，不可能看到这些勉强凑合和变通的做法。我有一个朋友，对于银行把孩童开储蓄账户的流程搞得非常复杂，而且设下很多不利的条件，感到非常不满。他因此大费周章自己设立一个像纸性的老爸银行，帮孩子了解复利的威力。小孩的零用钱从来没有存入真正的银行，而是由身为老爸的他代为保管，但每个月老爸会把他们的零用钱记入账上，给予合理的利息并计算累积利息，做法和真正的银行不一样。这也难怪很多人早就放弃使用储蓄账户了。数十年来，传统的银行清楚表明，那些只想要简单储蓄功能的低净值顾客是不值得一顾的族群。
这种客群在银行现有的商业模式中是无利可图的，所以银行想尽办法驱赶这类顾客，例如账户有最低余额的限制，对各种可以想象的服务一律收取很高的费用。我朋友的孩子只有零用钱和祖父母给的零用金，不属于银行想要吸引的客群，但那不表示那里头就没有丰富的商机。ING Direct 透过新的视角看到了这个市场，他们发现这个用途其实和存钱的功能没有多大的关系。以我的朋友为例，他只是想当个好爸爸，帮孩子了解储蓄可以帮自己达成目标。ING Direct 帮他移除了障碍，那个产品其实很简单，银行提供储蓄账户、定存和共同基金等服务，没有最低余额的规定，想以1元开户也可以。那是相当迅速、方便的服务，而且那比把10元、20元塞进抽屉里，或是加在生日卡片里忘了，或是自己设立老爸银行并计算利息还要安全。ING Direct 若要获利的话，需要截然不同的成本结构和商业模式，但是只要了解顾客想要完成的任务以后，追求获利就容易多了。ING Direct 的一切设计都是为了因应顾客想要完成的任务，它是网络银行，所以营运成本远比一般的实体银行还低，也没有财富管理、放款、国际金融等服务人员的人事成本。这表示他们是从全然不同的角度去追求获利和效率，不必担心其他营运成本的负担，可以专注改善顾客想要完成的任务。ING Direct 迅速成为美国成长最快的银行。传统的银行具备掌握这块市场的所有工具，但他们把焦点放在区隔的客群上，而不是了解顾客想要完成的任务。2012年，第一资本公司 Capital One 以90亿美元高价收购 ING Direct。OpenTable 提供线上即时餐厅订位服务，它也是从常见的变通做法发展出来的。我一直很讨厌为餐厅订位伤脑筋。每次有2个朋友来访时，你打算带他们去最喜欢的餐厅，每个人看一下自己的空档，决定见面的时间。你打电话去餐厅预约，却发现你们约好的时间已经没有空位，餐厅问你可不可以改定9点。于是你又回头去问朋友那个时间行不行，但其中一人说孩子放在保姆那边，不能超过9点。好吧，一切从头规划，还有哪家餐厅可选？多年来，我们都曾为了餐厅定位而来来回回改来改去，现在 OpenTable 解决这个问题。4. 探究默认想做的事，我不想做的事情，可能和我想做的事情一样多。我把那些不想做的事称为负面用途 （negative jobs）。根据我的经验，负面用途往往是最佳的创新机会。家长应该都能体会以下的麻烦：孩子一早醒来喉咙痛，根据经验，你判断那可能是链球菌造成的。你希望孩子舒服一点，你也知道尽快吃药比较好，但是今天刚好很忙，你没时间找保姆，你实在不想大费周章带孩子去看医师，等了老半天只是让医师看鸡眼，确定真的是感染链球菌，然后开药。如果你打电话给小儿科医师，他会基于医德会告诉你没看到孩子不能随便开药。你好不容易帮孩子挂号，可能坐在候诊室里等候许久，最后在距离挂号几小时后，终于轮到你们进入看诊室。医师检查孩子，迅速采集病毒，判断那确实是链球菌喉炎。他开了药，但你必须等30分钟才能去药局取药，整个下午就这样泡汤了。在这个例子中，你想解决的问题是，我不想去找医师。哈佛商学院的校友瑞克·克里格 （Rick Krieger） 带儿子去急诊室检查链球菌喉炎时，为此等了7个小时。那次经验促使他和几位合伙人一起创立 QuickMax， 这是 CVS 1分钟诊所 CVS Minute Clinics 的前身。CVS 1分钟诊所可以马上为上门的病人看诊，由护理师为一些常见的病痛开药，例如结膜炎、耳朵感染、咽喉炎等等。由于一般人都不想看医师，现在美国33州有上千家 CVS 药局内设有1分钟诊所。5. 不寻常的用途，从观察顾客如何使用你的产品，也可以发现很多新的商机，尤其顾客的用法和公司预期的用法大相径庭的时候。我常举 Church 与 Y 的小苏打产品为例，向学生说明近在眼前的潜在用途。近100年来，这家公司的招牌商品铁堆牌 Arm 与 Hammer 苏打粉一直是美国家家户户的厨房必备用品，那是烘焙的必要材料。
1960年代末期，高阶管理层发现消费者在多种情况下使用他们的苏打粉，例如加入洗衣粉、混入牙膏、撒在地毯上，或是打开盒子放在冰箱里除臭，还有其他各种不寻常的用途。在那之前，高阶管理层没想到这个家常用品除了烘焙以外还有其他的作用。他们看到消费者的创意运用后，开始使用用途理论，首先推出无磷洗衣粉，接着又推出一系列非常成功的新产品，例如猫砂、地毯清洁剂、空气清新剂、除臭剂等等。如今我们在许多产品上都可以看到铁堆牌的踪影，但每种产品都有不同用途，例如让口气清新、冰箱除臭、清洁泳池和居家环境、保持腋下干爽、清洗地毯、去除顽强的猫窝臭味、保持屋内的空气清新、卫浴除渍及除霉。这些任务都不是新的，它们老早就存在了，只是 Church 与 White 以前没发现罢了。但现在那个橘色盒装的烘焙用小苏打占铁堆牌消费用品的营收不到700分号。观察不寻常的用途之后，在新的产品领域创造出数百万美元的获利。近几年来，一些最成功的消费性包装商品反而不是花俏的新产品，而是来自老字号商品的新用途。例如 NyQuil 感冒药已经上市几十年了，后来他们发现有些消费者即使没生病，也会把它拿来当安眠药使用。于是 ZzzQuil 应运而生，排除没必要的活性成分，只提供消费者想要的安眠效果。行销人员从用途的角度了解市场结构，而不是从产品或顾客的类别去了解时，眼前的潜在市场规模会突然变得很不一样。原本看起来不太可能成长的市场，会突然出现很多成长的机会。情感分数，上面我们提出5种发掘用途的好方法。但是你找到潜在机会时，为了善用机会，你必须在开始创新以前，先好好观察那个用途的周遭情况，了解它的情境脉络。如果要开发让顾客在生活中使用的产品或服务，你必须深入广泛的观察，不仅找出功能面的用途，也要找出顾客想满足的社会面和情感面用途。就算是经验丰富的创新者，都有可能因为对用途的了解太狭隘，忽略大好的商机。以托德·唐恩 Todd Dunn 为例，他花了很多时间思考医师需要什么工具才能把工作做好。身为山间医疗保健转型实验室 Intermountain Healthcare Transformation Lab 的创新长3，他负责推动组织里各个层面的创新，包括重新思考并换照护的方法。但今年前的某个秋日，他发现自己处在一个不熟悉的情境中，他自己是病患，在自家医院里受到照护。他的膝盖毛病拖太久了，他终于决定让山间医院的骨科医师检查。他身为创新长，其实已经进出山间医院的检查室好几次了，但是那天他以病人的身份进入检查室时，一切感觉很不一样。唐恩回忆道，我在那个房间里坐在一张皱巴巴的纸上，等候医师来看诊。我心想，这是谁设计的？这张皱巴巴的纸做起来很不舒服，你不知道你会不会滑出诊疗台，而且你的身体一动，那张纸就会发出噪音。那只是很小的细节，却让你无法放松，反而更加焦虑。人本设计，唐恩在职业生涯中推动数百项创新，他马上发现那张纸是为了维持诊疗台的清洁，从功能面的用途来设计。但是从病患的观点来看，却导致病患感觉更加无助。再加上检查室里的白光，他的 X 光片已经放在灯箱上清楚可见，门口又传来人来人往的声音。等霍姆斯壮医师 Dr. Holmstrom 终于进来时，唐恩已经神经紧绷。不过霍姆斯壮医师开始看诊几分钟后，就安抚唐恩的焦虑。他开始讨论唐恩的诊断结果，抓起一张纸大略画出他的膝盖哪里出了问题，并说明如何医治。这令唐恩感到心安，但也有些困惑。他知道医师后方的电脑中有先进的软体，可以在看诊时帮医师做记录以及沟通诊断的情况，但医师却选择不用那个软体。唐恩问道，为什么你不输入电脑呢？霍姆斯壮医师把椅子转向电脑，接着解释，把资讯输入电脑不仅费时，而且跟病人解释诊断结果时，他也必须将注意力从病人身上移开。虽然只是移开一下，但他不希望病人觉得受到冷落。他想和病人维持目光相接，让病人放松，
觉得自己受到良好的照护。在那个当下，最重要的不是叫出先进的电脑影像，而是安抚焦虑的病人，和病人产生共鸣。我们设计很棒的软体系统，以为那可以帮医师把工作做好，但他却选择使用纸笔。唐恩回忆道，我当下恍然大悟，我们只从功能面设计那个房间里的一切，完全忽略了情感分数。在此之前，唐恩和他的团队已经使用用途理论来推动创新，但那次看诊体验使他真正明白全盘了解社会面、情感面、功能面用途的重要。软体工具再怎么先进，依旧无法提供完整的面向。唐恩看病时的顿悟，使他了解到山间医院创新流程里的缺点。山间医院在处理医院的一切事务时，一向很依赖自己开发的软体。从让医师为病患安排检测和追踪服务，到安排每个诊疗间的使用时间表等等，都是靠软体运作。唐恩说，他们常找医师来开会，询问他们需要什么，接着就开发软体让他们使用。分析师会写下听到的需求，转交给工程师，工程师再开发出符合医师描述的软体。唐恩指出，那背后的根本假设是医师永远是对的，或是医师可以详尽说明他们需要的用途。所以，医师只要告诉他们软体需要做什么，工程师就会设计什么。但不知怎地，医师描述的不见得是他们实际想做的事情，而且他们也忽略了目标顾客、病患。需要更新或修改的专案往往遭到延迟或取消。唐恩说，长久以来，我们一直在思考如何把设计做得更好，但好像没什么效果。后来我发现，我们只观察人，例如，我可以告诉你那些人的很多行为，他们先做什么，接着再做什么等等，但我们没有观察用途。从此以后，唐恩的团队制定一个任务为主的架构，在医院内部被称为人本设计 （Design for People）。将创新的想法交付设计以前，不仅会观察与解析功能面的用途，也会注意情感面和社会面的用途。我们意识到人的观点是比较广阔的。我们原本以为用户体验就是设计一个美观的荧幕，确定按钮都摆在正确的位置上，但是那和正确的软体使用体验，也就是现实世界中医师使用软体的方式，几乎没有关系。你必须走出去，亲自体验，才会了解。性价比不是唯一考量，很多公司犯的错误是询问消费者如何修改现有的产品更能增添吸引力，究竟是加快速度呢，还是推出更多种颜色，或是降低价格？当你一开始就假设你只是在修改已经创造出来的东西，或是根据业界普遍接纳的类别定义时，你已经错失发掘消费者想要完成任务的机会。宝乔 Procter & Gamble 最初在中国销售纸尿布，就是吃足了苦头才汲取这个教训。对宝乔来说，在中国销售纸尿裤原本是一件稳操胜券的事。宝乔知道如何制作及销售纸尿裤给西方的消费者。中国有数百万名婴儿，那时当地还没有使用纸尿裤的习惯，所以整个市场可说是充满潜在的消费者。在宝乔研发中心任职数10年的大卫高莱 David Goulet 回忆道，当时我们抱持的概念是，只要在开发中国家生产便宜的纸尿裤，就可以把整个市场做大。他们把大部分的心力都花在如何为婴儿开发要价仅10分钱的功能性防漏装置上。他们把那种纸尿裤命名为10分钱纸尿裤。他们的假设是，只要把价格压得够低，中国的家长就会愿意购买欧美纸尿裤的降级版。出乎意料的是，平价版纸尿裤上市后并未热卖。高莱意识到，他是为不了解纸尿裤价值的市场设计产品，他急于了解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所以他开始研究开发中国家的消费者对宝乔自豪的纸尿裤功能有什么感觉，究竟是纸尿裤太粗糙、太轻薄，还是太贵？他一直找不到答案。他又不懂中文，只好依赖翻译人员，躲在一个小房间里，聆听焦点小组的访谈内容。主持人请焦点小组一一回答制式的问题，例如使用体验如何？这一周使用期间有什么特别值得注意的地方？一名女子的回应引起大家哄堂大笑，她讲了什么使大家的反应那么热络？连翻译员也笑了。那位女性说，那周最值得注意的是她和先生又恢复了闺房情趣，那周做了3次。那跟纸尿裤有什么关系？因为宝宝熟睡了一整夜，让他也可以好好的睡一晚，获得充分的休息。
这样一讲，其他的部分就很合理了。主持人接着问他先生觉得那个纸尿裤如何？他回应，那是他花过最值得的10分钱。大家再次哄堂大笑。那一刻，高莱才意识到他采用的策略太狭隘了。他的策略主要是局限在纸尿裤的功能面用途，但纸尿裤的用途比那还要复杂，也更有趣。除了功能面用途以外，还有社会面，例如对夫妻居家生活的影响及情感面的用途。对高莱来说，用途的视角补足欠缺的环节。他回忆他改用用途理论的经过。在那之前，我们根据消费者需求的概念，塑造出一个强烈的消费者动线。我们的方法基本上是透过典型的市调来定义那些需求，接着再推出产品去因应那些需求。但高莱认为，如此找出来的需求往往局限于功能性的需求，没有考虑到顾客在社会面和情感面遇到的问题。而且在很多的例子中，情感面和社会面的需求可能和功能面的需求息息相关，甚至是关键要素。高莱表示，对我来说，那是恍然大悟的一刻。我发现我们不能把这3个面向分开考量，应该要整合考量。事实上，那是让产品成功上市的关键。用途理论不仅提供发掘的语言，也提供发掘的构面 construct。你必须围绕3个面向的用途去了解，然后环绕这3个面向去创新。我们隐约知道这点，但没有构面和语言可以明确讲出来，然后才能采取行动。于是，宝乔开始思考如何让潜在的消费者知道，纸尿裤可以帮他们达到全方位的用途。宝乔和北京儿童医院的睡眠研究中心合作一个为期2年的研究计划，研究结果显示，穿邦宝适纸尿裤的婴儿入睡时间快了30%，每晚多睡30分钟。这项研究甚至指出睡眠增加和认知能力增强之间的关系，这对非常在意学业成绩的中国文化来说是一大效益。后来宝乔重新在中国推出纸尿裤时，广告特别强调情感面和社会面的效益。研究显示，一夜好眠的婴儿发育较好。2013年，邦宝适已经是中国最畅销的纸尿裤品牌，4销售额估计高达16亿美元。在这个10年前纸尿裤仍不普及的国家中，囊括约30%的市场。如果消费者在你的产品中看不到想要的用途，那表示你的产品已经没戏唱了。更糟的是，如果消费者使用产品的原因跟那个产品的原始用途无关，你还可能激怒消费者。我们稍后会讨论到，这时你应该让消费者知道这个产品不适合你，否则他们可能会反过来抱怨你的产品很烂。事出必有因，以上的成功故事关键是什么？他们都知道该寻找什么。事出必有因，他们都懂得寻找起因。有了可以预测什么导致什么的理论，突破性的创新再也不需要碰运气了。不需要等某个人使用会发射微波的磁控管，无意间发现口袋里的巧克力棒融化，才发明微波炉，或是依赖才华和偶发事件的神奇结合，才缔造出创新的传奇。用途视角的神奇在于完全不需要依赖魔术奇迹。虽然大家都看中同样的东西，但是用途的视角会让你的观察有所不同。重点摘要：用途理论为成功的创新提供一套明确的指南，全面洞悉开发方案所需的一切资讯，让你开发出完美解决问题的方案。深入了解用途的方法很多，包括传统的市调技巧。虽然规划发掘用途的策略也有帮助，但最重要的不是你使用的特定技巧，而是你为了应用那些技巧而提出的问题，以及你如何把得到的资讯拼组在一起。你的生活就是发掘用途的宝贵来源。我们的生活非常鲜明，我们的经验就是发掘用途的宝库。历史上一些最成功的创新都是来自于个人的经验和自我检视。多数企业把大部分的是调心力放在更了解现有的顾客上，但有关用途的重要动线往往是从研究尚未消费 non-consumer 搜集来的。一级不买产品的人，无论是你的产品或是其他产品都莫买。如果你看到有人采用变通或勉强凑合的做法，那就要特别注意了。那通常是你无意间发现高潜力创新机会的线索，因为他们想要的用途太重要，又对既有的方案大失所望，才会自己发明应变之道。仔细研究顾客如何使用你的产品，往往会在用途方面得出重要的洞见，尤其顾客的用法又很不寻常，出乎意料的时候。
多数企业面对顾客想要完成的任务时，太关注功能面的需求。你也应该密切关注情感面和社会面的需求，因为兼顾这3个面向是开发完美方案的关键。领导者的思考题：你和亲人的生活中有哪些重要的任务无法完美的解决？具体列出这些任务的情境，以及你想获得的进步有哪些功能面、情感面、社会面的细节。这些资讯暗示住什么创新机会？如果你也用自家公司的产品，你用那个产品来做什么？你觉得那个产品的用途有哪些缺陷？为什么？现在谁尚未消费你的产品？他们想要的用途和现有顾客有什么不同？什么因素阻碍那些尚未消费的人使用你的产品来解决问题？实地观察顾客如何使用你的产品，他们在什么情境下使用？他们想在哪些功能面、情感面、社会面获得进步？他们以出乎意料的方式使用你的产品吗？如果是，他们完成的任务揭露出什么资讯？在我和同事麦克·洪恩 （Michael Horn）、柯蒂斯·强森 （Curtis Johnson） 合著的《来上一堂破坏课》（Disrupting Class） 中，我们主张上学不是学生想要完成的任务。在学生的日常生活中，他们渴望每天获得成就感。坦白讲，多数学校的设计都不是为了达到那个目的。事实上，孩子放学回家后常感到精疲力竭，觉得知识上遇到挑战，非常挫败。学生可以善用学校来获得成就感，但他们透过其他的方式也可以达到那个目的。例如，学生在学校找不到成就感时，可能加入帮派，他也可以去打工赚钱，买台车，觉得很有成就感。这些都是学校的竞争对手。对学生来说，这些选项比无法达成目的的学校更有吸引力。Sean Christensen、Clayton M、Michael B. Horn and Curtis W. Johnson. Disrupting Class: How Disruptive Innovation Will Change the Way the World Learns. New York: McGraw-Hill, 2008。相反的，我对可汗学院设计课程的方式相当着迷。可汗学院的许多教材都是为了不让你感到挫败而设计的。学生卡在一个问题无法理解时，他可以轻易取得资源，帮他更了解概念。万一学生感到沮丧，想跳到下一个问题，他无法那样做。他必须先了解目前的问题，才能晋升到下一个挑战。只要点一下滑鼠，就可以马上获得资源和提示，让学生克服挑战，产生成就感。我喜欢把它想成发掘用途的水力压裂法 （fracking）。在石油钻探中，水力压裂法大幅提升石油公司探勘石油的效率。但是在水力压裂法问世以前，石油公司必须精挑细选钻井的地点。如果某个矿脉没有原油，他们只能转往其他地方继续钻挖。他们可能已经很靠近石油蕴藏的地方了，但是只要他们钻探的那条矿脉没通到原油的蕴藏地，那就是无效矿脉。但有了水力压裂法以后，石油公司可以挖得很深，接着以高压把压裂液灌到洞里，以寻找及撑大裂缝，把探勘往水平方向扩展，大幅提升钻油的效率。发掘用途的水力压裂法也是如此。山间医院是我自愿加入担任理事的非营利组织。金百利克拉克推出的湿巾产品，以及宝乔在中国推出的纸尿裤，都产生很大的涟漪效应。试想，那些顾客周遭的亲友和同事的生活也因此获得了改善。